忘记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春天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青草香，山坡甜，喝着露水，泡着树，抬起头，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，哼着歌，摇摇晃晃找到路，放得开，揉眼睛。第一场雪，我说急急忙忙，你们能不能认真点啊？你们以为拿着一片树叶挡着脸我就看不到你们了吗？酷啊，你们还真以为自己能隐身啊？这都被你发现了，不好玩不好玩。波波呀，你快想个新游戏吧。有了，不如我们去踢足球吧。踢足球，这个主意不错。可是我们才三个人怎么踢啊？不是还有熊大熊二他们吗？一起踢足球吧，本王任命你们为我的左右前锋，是不是很荣幸啊？你们这什么态度啊？入冬以来啊，咱们这儿就一直没下过雪，俺真的好想看雪啊。好想堆雪人打雪仗呀。下雪？终于搞定了。怎么回事？我的头啊！讨厌的木头，李老板天天逼着我加班就算了，就连你们也欺负我。我的腰啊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、啊？我要罢工。不砍树要去干什么呢？如果下雪就好了，这样我就可以出去滑雪了。算了，还是去睡觉吧。王东强啊，是李老板呢。这么懒散，是不是又在偷懒呢？哪有啊！不要解释了，你居然敢偷懒！这个月任务加倍，要是完不成，你就别想拿工资。这个李老板非说我偷懒，不就是想让我加班吗？这下觉也没得睡了。熊蛋好无聊呀。是啊，如果能下雪该多好啊，那咱们就可以打雪仗了。你听，熊二接球。熊二你没事吧？熊大熊二你们玩的也太不专心了吧。就是不要说话，你们听。
不好，这是砍树的声音，是光头强。果然是他，这个光头强。熊二，快起来干活了，光头强又在砍树，咱们快去阻止他。哦。九颗了，再来一颗，今天的任务就完成了。这个光头强。大狗熊，大狗熊，怎么又是你们？光头强，啊，光头强，你居然砍了这么多的树！大狗熊，快放开我，放开我！耶，这是啊，下雪了，太好了，下雪了，太好了，俺的救雪人滑雪仗了，终于下雪了，好久没有看到雪了，下雪真美啊，再下大一点吧，再大一点就可以滑雪了，太好了，雪越来越小了，不用呀，俺还想堆雪人打雪仗呢，不要停，不要停呀！不要，不要啊！怎么这么快就停了？地上一点雪都没有，让我滚个雪球玩也好呀！呀，雪，雪！那是我的，光头强，那是俺们的。别跑！呀！哇！哎呀！啊！你！是我的了，谁都别跟我抢！熊二，上！两个对一个，我明显不占上风啊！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，我一定要得到这些血。熊大熊二啊，我们这样对着下去不是办法，不如这样，我们比赛，谁赢了就能得到那堆血，怎么样？好，就这样。哼，熊大加油！大狗熊，让你们尝尝我强哥的厉害！光头强的脚比俺的脚还臭呢！熊二！啊，光头强，看你干的好事儿！熊二，加油！开！赢了，太棒了，熊二，咱赢了，咱赢了，耶耶耶耶，他冒烟了。我们的比赛是三局两胜，你才赢了一局，所以这些血还不是你们的。你啥时候说的三局两胜啊？我早就说了，是你们没听到。总之现在这些血还不是你们的，我们还要再比。你耍赖。网球可是强哥我的强项，大狗熊，你们输定了！光头强，接球！大狗熊，想和我斗，你们还嫩着呢！
光头强居然这么厉害。哼！嗨！呀！嘿呀！呀！啊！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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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耶！俺们又赢了！熊二，咱们去玩雪吧。嗯，好，走。不公平，冬天哪来的西瓜呀？那雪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，不许碰我的小雪堆。啊！没水果了。俺们的雪堆，雪堆，熊大哥，熊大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等等，不要打脸，不要打脸呀！哇哇！在这森林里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那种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我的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，我们不。